孩子常咳嗽，补什么才有效？长时间的熬夜啊，或者是读书时间太长，有点咳，泡杏仁，就纯的杏仁给他喝。杏仁它本来就是入我们的肺经，所以它就是有润肺止咳化痰的效果。就是现在早上我就会给小朋友喝这个薏仁浆，它就是整颗薏仁，然后加上这个黑豆浆，会加鲜奶下去煮一下，这些都是很好的一个够屁更的这个食疗方法。今天晚间8点，请你跟我这样过，东森超市3生频道。